好，你告诉我老要，师您好吗？哎，你等一下啊，那个，看得见啊。啊，好，那开始啊。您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哎，老师您好，麻烦给我的妻子张晶安装一套外星能量供应系统。哦，我看他这边有个椅子啊，我把那个灵魂引导过去啊。现在外星人过来了，在他那个主后街上，把电力线贴上去了啊。现在检查那个电路上有没有电送下来啊？有电的，然后检查一下，有没有在充电？哦，数字显示了啊，在累计，啊，在充电了，已经充了啊，那完成了，就这样了啊。哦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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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我这边先关了啊，谢谢您。啊。